第一批抵台的11.7万剂的 A Z 疫苗呢，施打状况不佳，最近的这个施打数量才刚刚突破了2万剂。那么后来经过这个 COVAX 分配到的19万9千多剂的疫苗呢，刚刚到货，只不过被发现这个效期只到5月底，比第一批的效期6月15还要短。卫福部呢，现在是面临了疫苗有可能打不完的压力。那么下个星期呢，除了要开放到第3类人员施打之外呢，目前也正在规划5000到1万剂开放给商务出国或是留学民众自费施打，而且透露说呢，这个疫苗将会免费的提供，民众只要出这个挂号费跟这个诊查费，还有相关的证明费用，出估呢，民众自己需要付的施打费大概是在800到1000元之间，最快1个星期之内就会拍板定案。那么 AZ 疫苗这个打气不佳，指挥中心是宣布呢，下个礼拜一开始要扩大施打。不过呢，欧洲的药品管理局是已经把这个血栓列为非常罕见的副作用，但是呢，指挥中心依旧是铁了心，没打算喊卡，只说呢会加大警语来提醒，但立刻被内部专家打脸了，认为是有必要呢要好好检视这个施打政策。疫苗施打迈入第3周，接种意愿低落，指挥中心宣布扩大施打，但欧洲药品管理局已把血栓列为 AZ 疫苗非常罕见的副作用，指挥中心却依旧铁了心，没打算喊卡，加大了这个警语了，决定是否要施打 AZ 疫苗，那我们建议还是跟医师在评估。言下之意要民众自行评估，但内部专家咨询小组召集人张尚淳，一直到台大医师黄立明都打脸，50-60岁以下的风险比较高，很多欧洲的先进国家，他们目前的对年龄都有一定的限制，所以我自己认为是，如果你现在是比较年轻的女性呢，你要不要打，你自己要想清楚了。尤其9号再新增一例接种疫苗出现严重不良反应，这叫民众如何安心？而指挥中心更宣布，最快4月底开放有出国需求者自费接种，就是把这些公费疫苗挪用哦，变成到这个旅游医学门诊来施打，不收疫苗的成本，但是收这个挂号费跟诊查费，啊，还有可能有那个施打疫苗证明的那个费用。只不过 AZ 疫苗打气不见起色，眼看即将到期，相关争议不间断，就算开放自费接种，民众恐怕也兴趣缺缺。记者林伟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大甲妈绕境的第2天，严宽恒也随行。那么妈祖銮轿行进，说到了这个2年，因为疫情关系影响非常大，有许多民众反映，因为必须要出国继续念书，但是呢，国内取得的 AZ 疫苗都是集齐品，民众没有信心，也不敢施打，也没有其他疫苗可以选择，批评政府的作为呢，实在是无法让民众感到安心。疫情不止影响到整个观光旅游，还有产业发展，就像现在很多留学生要到国外去念书，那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台湾现在的疫苗只有一种，就是 AZ， 而且我们的 AZ 疫苗都是集齐品，对不对？6月底过期，5月中旬过期，那第一剂跟第二剂要隔8周，等于隔2个月的时间，那你现在打第一剂。你，第二剂打完那个第二剂要打的时候，那些疫苗已经接近过期的时间，所以你会心里会安心吗？国外，它的这个疫苗接种的比例很高，对不对？不管是他们的政治人物率先施打疫苗，然后要安抚人心，那表示决心，还是说事后的这个疫苗的接种，人民的接受度，都比台湾来的强，都比台湾强很多。像我们现在，其实我接到好多好多这种申请，然后他们就说要子女要到国外念书，那因为学期保留的问题，他们7月一定要到英国也好，欧洲也好去念硕士班。可是台湾只有 AZ， 他们又不敢打，那怎么办？然后他们也知道 AD 都要过期了，那怎么办？现在不打，下个月打也过期了，那也没有其他的东西。我想多数的民众都一样，就是非常淳朴、非常善良，都只是希望说能够，一个好好的过日子，然后能够这个食衣住行都能够顺利，都能够不要担心。但是我们现在政府让我们不能放心。